蓝忘机今天下午工作量有点吵，喝了杯咖啡提神，结果就发现自己的手机响了一下。他皱了皱眉，咖啡太苦了，现在他舌尖都是苦的。点开微信，看见给他发微信那个人的时候，手一哆嗦，差点把手机给掉在了地上。晚上就要一起吃个饭，我给你发位置，我可以去接你。下面还带着一个位置。蓝忘机眼睛微微一愣，他没想到那个人居然没有把他删了。时隔3年，他的微信上又出现了那个人给他发的微信。不去。魏无羡真的是有些无奈了，怎么看怎么像小孩子闹脾气。他回道：我们好好谈一谈。蓝忘机看着魏无羡给他发的微信，谈什么呢？没有什么好谈的，3年前全部都说清楚了。他是喜欢上了不该喜欢的人，教训他也吃了，那些要经历的痛他也经历过了，不该经历的也经历了，不想了，也不念了，没什么好谈的。说着，蓝忘机就不看手机了。蓝忘机这是铁了心，现在不肯和魏无羡独处一室，现在连吃饭都约不出来，而且给魏无羡回复的一点余地都没有。魏无羡实在是有些头疼，这要怎么追呢？这时蓝忘机的手机又响了起来，是蓝曦臣。喂，兄长。蓝曦臣说道，忘机，今天晚上回家吃饭吗？蓝忘机看了看时间，轻声道，回。蓝曦臣语气更愉悦了，我给你找了一个很好的祛疤的医院，我们抽个时间去看看怎么样？我和叔父给你买了几条腕带，都是你喜欢的颜色的，你回来看看。蓝忘机抿了抿唇，道，谢谢兄长，我不想去医院。蓝曦臣也没有勉强他，只是说道，那你回来看看那个腕带合不合适？蓝忘机又轻声应道，好。蓝忘机开车回到家的时候，蓝曦臣正在厨房做饭。今天阿姨不在，蓝曦臣难得来了兴致下了厨。他听到声音，从厨房里面端出来一盘水果，然后放在了客厅的桌子上。回来了，先去房间把衣服换了，下来吃点水果垫垫肚子。蓝忘机乖乖的嗯了一声，他回到房间把衣服换了，然后进了浴室洗了洗澡。那个手表已经在蓝忘机手上戴了差不多1年了，不管什么时候蓝忘机都没摘下来过。3年来，他已经换了3个手表了。洗过的头发有些湿，蓝忘机快速的擦了擦头发，然后换上一身休闲装，起身下楼。蓝曦臣从厨房出来的时候，看见蓝忘机已经坐在客厅吃水果了，腿上还放着笔记本看今天的文件。收拾完了，蓝曦臣走过去，把蓝忘机的笔记本拿走，合上了。下班了就别忙工作了，工作是忙不完的。蓝忘机又嗯了一声。蓝曦臣把今天给他买的腕带那里出来，2条腕带都是淡蓝色的，上面仔细看还有卷云的刺绣。蓝忘机接过来道，谢谢兄长，我很喜欢。蓝曦臣道，不试试吗？蓝忘机道，不用试，可以戴的。蓝曦臣说道，好，那去洗手准备吃饭。蓝忘机应道，之后的几天，魏无羡每天都能看见蓝忘机，不过大多数都是以工作的名义他去找蓝忘机的，因为他打电话蓝忘机不接，发微信不回，那就只能天天公司见了。蓝忘机实在是无法，在魏无羡又在他面前晃的时候开了口，你能不能离开？魏无羡大大咧咧地坐在蓝忘机的面前，眉眼笑得开心，不能。蓝忘机冷声道，你影响到我工作。魏无羡道，那你工作吧，我不打扰你，我不说话，反正我们2个的工作已经谈完了，就剩下私事了。蓝忘机道，我和你没有私事可讲。魏无羡仰着头看着蓝忘机，笑了，可是我有。蓝忘机把手里的文件放下，道，你说吧，我听着。虽然是这样说，但是魏无羡发现了蓝忘机始终都没有看他一面。魏无羡咽下心里的苦涩，这几年你有好好生活吗？蓝忘机眨了眨眼睛，纤长的睫毛颤了颤，那双浅色的眼睛里没有情绪，但是他回应了魏无羡有。他有在好好生活，而且努力生活。魏无羡笑了，他说，那就好，我一直想问你，这几年有在好好生活吗？蓝忘机没看他，但是回应了他的话，有在好好生活。魏无羡道，那能不能晚上一起吃个饭？蓝忘机道，不能。听到预想中的话，魏无羡有些头疼的揉了揉眉心，但是更多的还是心疼，真的心疼。对不起，蓝湛。
蓝忘机听到这句话，猛然抬起了头，那双浅色的眼睛里闪过一丝不可置信的情绪。魏无羡歪着头看着蓝忘机，他语气有些轻，说道：“对不起，当初是我不好。”蓝忘机垂着眼眸，没有答话。魏无羡继续说道：“这句对不起，我觉得我3年前就要和你说的。”蓝忘机还没有回应他的话，下了逐客令：“你走吧。”魏无羡道：“别呀，你还没答应我一起吃个饭呢，我给你发微信你不回，打电话你也不接的。”蓝忘机说：“不想吃。”魏无羡笑着说：“别这样，一起去吃点吧，我带你去吃啊。你看我回来也没给你带什么礼物，我见你最近手上一直戴着表，看着有些旧了，我送你个新的怎么样？”他没再说笑，他手里确实有一块新表，还是之前在国外的时候魏无羡看上了，价格还不便宜，他戴上又不好看，就留着了。蓝忘机神色僵了僵，他说：“不必了。”魏无羡不依不饶，今天就要蓝忘机和他一起去吃饭。蓝忘机被他缠得心烦意乱，他叹了口气，眉眼带着微微的疲惫，他声音有些哑：“你到底想干什么？”他实在是没有精力和魏无羡玩闹，玩这些可笑的小把戏。魏无羡这个人就是大大咧咧的性格，心里想什么就说什么。他笑了笑，语气带着一些小心翼翼：“看不出来啊，我在追你爱。”蓝忘机一愣，眼睛猛然睁大，半天没反应过来。魏无羡整个人靠在椅子上，他声音很轻，生怕把蓝忘机吓到了。当初是我不对，我的做法太偏激了，为了让你离开我做了不好的事情。你说你喜欢我，但是你那个时候太小了，你应该多去外面的世界看看，你会发现世界上好的人有很多，不止我一个。但是我还是后悔了，我那个时候也不懂，说来也好笑，还得承认，我没和你在一起前没有和任何人在一起过，我想我那个时候就应该喜欢你了，但是自己没有察觉到。蓝忘机嘴唇颤了颤，什么话也说不出来，双手放在桌子上，右手不自觉地摩挲着左手的手表。魏无羡道：“我还是很喜欢你，就是那种喜欢，我原本在国外是不准备回来的，但是我还是忍不住，本想不该这么早给你说这些的，但是我最近发现了，我很慌，我在你的眼睛里面看不见我的影子了。”蓝忘机声音淡淡的，眉眼俊美淡漠，似乎魏无羡说什么都不在乎了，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魏无羡道：“虽然晚了，但是我还是要说，我还是想见你。”蓝忘机摇了摇头，说道：“你见到了，我很好。”魏无羡笑了，他说：“我其实说这么多就是想问问你，蓝湛，你能不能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追一追你呀？”魏无羡长得好看，尤其是那双桃花眼，笑起来更是好看的不行，整个人好看的发光。3年并没有在魏无羡身上留下任何的岁月痕迹。